ご覧の番組はしあおしい自動車からお送りします。皆さんごきげんよう。我没有戴口罩，我昨天快塞了，我今天都在整天在流鼻水，哦，好痛苦。那个旋转过真的会很刺激那个内壁。那你的鼻子很敏感。我跟你讲，你看哦，只要你的身上有洞的地方，内壁都是很脆弱的。例如哪里？耳朵啊，内壁也很脆弱啊，哇哇哇太大力会流血，屁股也一样啊。那你不小心太干太硬大便的话，也会屁股会流血。所以代表说，只要人身上有洞的地方，内壁都是很脆弱的。这问题不用讨论到一分钟那么久。很久没有拍礼拜天了，因为很久没有办法出门。但今天临时接到一个任务，就是要去雇车，雇一台保时捷儿。而且重点，你知道吗？现在豪宅区。我问他说你住哪里，他直接说101对面，有没有很屌？但是我很沉着，我下一句问他说哪一侧的对面？101有四侧啊，你是哪一侧的对面？跟我猜的一样，他是在信义路那边的对面。那一边的话还是很贵，但是以那一区来讲，那一侧算是比较有可能会有人住的，不算便宜的。他如果另外一侧就是微风了。不过我真的难想象，等下问说你家住哪里，然后直接呛101对面那种感觉。我们应该这辈子没有办法吧？哦，有，我们可以呛，我们是101对面的。你那个对面是很远方的对面，你如果要用东西南北来看的话，我也住在纽约的南边啊，靠北，看我在曼哈顿区的南边之类的。台北 101， 到了。右手边200公尺，每次他说在200公尺，但我都不知道200公尺。有哎，他停在路边的哎。The next day， 好，阿呆，你 Focus 为什么没换发电机？我有换，没写。片段不知道被丢去哪了。你看，也没有讲，椅子也有换，也没讲，椅子破一个洞，后来换掉也没讲。有啊，你有讲啊。有，我有讲啊，可是他被尿说，哎呀，这次怎么没有那个整理的表？太多了。观众就是要看多啊，谁要看少？你写少少的，观众他没喝垮。以后像这种片，不要再那么傻傻用一片40几分钟了，我们就连播7天，一天播8分钟就好。每天准时8点就打开，昨天看到一半，烤鸡烤好而已，今天不知道要做什么。今天修冷气，对之类的，不错哎，像看连续剧一样啊。因为他看了第一集，他绝对会想看第二集嘛。你就是想把它看完，看结局，不是吗？我只会看结局。真的假的？哎，你好，你好，认识认识，然后就打炮了。现在小朋友都这样就对了。省时间啊。哦，没有，然后就抽烟了。这样，现在小朋友都这样啊？有那么容易吗？你要带我出去走跳一下，看看现在小朋友是不是都这样？我觉得这样还不错哎，带老大出去走一走嘛，感觉好像还蛮不错的。节省蛮多时间，我现在时间比你们少嘛，你知道吗？我这个后面的生命已经比你们短了，所以我现在时间对我来讲很重要，我要节省时间，中间的步骤我们都可以跳过。结果就是先认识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然后就付钱，哈哈哈，数钞票啊，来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然后就走，会不会变这样？付钱可能快一点。哦，顺序错了，要先付钱啊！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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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付钱，是这样啊，然后才抽烟。发了，开头已经十几分钟了，还没讲我们要干嘛？去牵车啊！礼拜天带着你们老板娘跑去信义区雇一台车，信义路的那一面，靠近那个四四南村那边啊，有那个艾迪达篮球场那边，他，那个是那个贵妇百货，你知道吗？他们 Vita， 哎啦 Vita， 还是三小 Vita， 哇，贵妇百货，你知道吗？你有没进去过贵妇百货？我不敢进去啊。那你别跟用本兽，那门开了就是要你进去的。年轻人就年轻人，为什么不敢进去？你想门打开就要收50000这样哦？你是不是连 LV 都不敢进去？我在外面看的。放好猪嘞，你就入去。他先请问你要干嘛？哦，没有，我看一下。店门开着就是要给人家进去的，好不好？你以为那些人进去一定都会买就对了？我跟你讲，10个9个进去都是没买的，不要想太多。基本上，哦，我们已经跟客人敲好价钱了啦。然后是一台保时捷的 Buster， 就跟我们店里那个蓝车一样，可是它有小改款的。但是呢，我本来其实没有很想买。他其实当初打来店里的时候，小姐跟我回报，我请小姐跟他讲说我们没有收了。结果后来小姐好像是阴错阳差没有回店，然后这客人不知道去哪里找，找到我私人的 LINE， 然后我一看说跑6万多公里，所以我看一看，我说这有可能发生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保时捷这种车有时候跑6万多，我可以相信是合理的。第一个，他可能有一台以上的车；第二个，他住在新义区，看他需要开车吗？他穿拖鞋走出来就101，你觉得他需要开车吗？交通那么方便，想去哪都坐捷运就好了。所以我觉得，我这个跑6万多公里，他住的位置真的就是比较方便的。所以我就好吧，啊，礼拜天就刚好要回家，我就带我老婆说，我先去看一下。看完，哎，车真的蛮漂亮。
而且他是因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啊，他有一个小朋友，好啊，小朋友现在要上国小幼稚园，反正就是没有校车了啦。本来小朋友可以坐校车，那现在九月一号开学，他就没有办法坐娃娃车了，所以就要家长接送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你知道我后来我才去查，有一个规定，没有满十二岁啊，不能坐前座。我知道，除非你的安全气囊是可以关掉。然后他那个老的保时捷没有能把那个副驾驶座安全气囊关掉的功能，所以他也很舍不得啊。那个车我记得他说他开十年了吧，所以等于他小朋友还没出生的时候，他们夫妇俩还在交往的时候，他们就买这台车了，一直到生小朋友，到小朋友现在要上小学，这个车他们一定是回忆嘛。而且他们刚去订新车的，他们是真的为了小朋友，要不然其实我看得出他们舍不得换。其实他要卖的价格跟我跟他中间大概隔了7万的落差，那我大概两三天都没有回他讯息。我哥跟他讲啊，真的很不好意思，因为这两三天不是说我不想买或者我不想理你，而是我也很尴尬，我也很挣扎。我知道这车充满你们一家大小的回忆，我也知道他在你们心中有一个觉得他应该有的价值，可是我又不好意思跟你。对，我们谈钱就肤浅了，在有钱的人面前谈钱更肤浅。所以我就说啊，不好意思哈、哦，去跟你出价。他也很阿莎里，他说小师，我跟你讲，我这就是要卖你，好，不然这个我们两个价钱协调一下，我就卖给你了，因为我觉得你会好好的对待他，爱惜他啊。打开跟我在压力中就当哎，啊，我没有，其实我们很肤浅，我们只想回来可不可以削一笔而已。可是我讲真的啦，我每台车都自己要留下来，我也是个商人，好，我每次希望说卖掉可以赚一些钱。我是觉得这台车真的是有水准的车啦，我那时候一看就屌屌，不看就算，早知道就妈跟他拒绝就好了，就心里就不会喵嘛。真的来看，哇，车真的里程数又低，我看他已经发起来，哇，比我们那台蓝色的那个好很多。我在那边这样一讲，会不会蓝色卖不掉？啊，没有啊，因为里程真的有落差啦。它都是固定在外面的一间原厂出来的技师开的专修厂，定期在那边保养。因为他说，其实自从有小朋友之后，他就很少开了。小朋友不能抱在前面啊，所以他们说他们出去都坐计程车啊，坐 Uber， 坐捷运，真的车子几乎很少在开。啊，也有舍不得放在那边一直缴税金。好，故事就是跟大家说完，然后我来跟客户联络。欸 S 的啦，跟我们那小蓝一样。我们也是 S。然后你看啊，它头灯有换，你看这棚多漂亮，都没有白掉，有没有？然后你看这头灯，是不是跟我们那个一样？对啊，一样啊。我的尾灯更漂亮，我觉得我那组尾灯真的很漂亮，我喜欢。你的尾灯还没公布。我还没公布是不是？对啊。哇，一部片都要拍两年，怎么受得了？漆也很漂亮。对啊，这开出去应该还蛮帅的吧？阿呆，还是你买这个，一年税金好像38000，还 OK 啊，就是一个月做白工缴税金的那种概念。哎，这样大家知道你薪水多少？而且它这个有个好处哦，我们那内装是红的嘛。哎，对。对，它这个内装是黑的，有没有？它就是驾驶座椅子比较重，这回去修补一下就好了。对，然后方向盘稍微也稠一点，这回去美容一下，修补一下应该就 OK 了。好，我去签一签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谢谢，谢谢啊，谢谢，拜拜，啊，保持联络，我回去处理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好了，给你帅一下，回家跟我讲好不好开。哦，好，好，走了，我让阿呆享受一下保时捷。哇，呆董好不好开？还不错啊，帅！我刚看后照镜，一台 Porsche 一直跟着我换车道，他也换车道，我怕跟丢啊！看你不认识路，我还怕跟丢，我一直在等着呆董从我旁边呼啸而过的镜头都拍不到。好啦，啊，这个哈、跟观众朋友分享一下，当时看车是跟他出300000，那后来他传讯息给我说他们想卖368000，然后后来就协调一下，他就说这个368好听嘛，哈，后面68，哇，很会讲话，我就回他，不然这样好了啦，哈，335啦，哦，这台车也希望你有空的时候想想我嘛，对他们而言只是感觉问题而已，你知道吗？一个你来我往一下，其实他很阿莎里就好，就照你讲的335这样，就除以二嘛，啊，就成交了。2003年的巴士车，其实这个车主我那天跟他聊。我说这个外面在卖应该都是在40多到50多，你知道吗？他说我知道，这个就是一个很舒服的交易，我最喜欢这种舒服的交易。他明明知道这个车我们回来是卖40多50多，他愿意给我们。有时候那边算那个1000、3000，不是你比较会算，不是你比较精明，是你浪费太多时间在那个小数字上面。真正做大事干大事的人，他其实他很明白术业有专攻，我们要给这个专业的人赚钱，有时候是这样。他说我车上都收好便宜，要卖好贵，可是我们跟他买这个价钱有没有胁迫他？我有没有逼他？他难道没有别人可以卖了吗？难道没有别人跟他出更高吗？
他也可以花三天两夜的时间在网络上一个一个问，问看有没有人可以收更高，可以吧？为什么要三天两夜？三天两夜。啊，一定要三天两夜。可是问题是，他所花的这个精神时间，他有这个时间，他去多陪陪老婆小孩。他为什么要花这么多的头脑在思考这个三万五万的问题？不需要，直接交给小师。然后小师没关系，买卖会有风险，我知道。如果你能赚，你就赚去，我心甘情愿给你赚，有没有舒服？那这个2003年的 Buster S， 好，我们呆董认证过，说还不错开。好，我看呆董的魔力有没有号召力？到时候这个车如果卖的时候，再看大家对呆董的这个。评价试起来的那个感觉是不是真的还蛮好开的啊？还是呆董要买 Focus 那个？大家都在等卖身契呢。我跟你讲啦，我们这个梗用过就不用了啦，我不是那种人啦。其实呆董也在等我讲啦，但我就偏不讲啦。啊，我要等他自己爬着来找我，我才要。好啦，那今天的这个，哎，这件这算什么啊？你要卖多少？小师又来了。为什么？租车不是你要卖多少吗？棚内的叫你要卖多少？出外景的叫小师又来了。哦，是这样分的、喔。妈，谁规定的？你规定的哦、喔。好，不管了，自己上啊哈、喔。在这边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2003年保时捷80S， 我觉得这个车的车况应该是市面上数一数二的。坦白说，我觉得真的是数一数二的，好不好？下次见，拜拜。再世界一看。为什么要快塞？刚刚没有讲哦。对，你为什么要快塞？因为我礼拜一有电视台要录音、然后现在电视台好像都规定说你要有一周内的快塞，而且才可以不戴口罩。录之前也要再塞一次？没有，好像听我昨天去查了，规定是一周内有塞这样。礼拜二又有，我不知道是哪个电视台。礼拜二有？对啊，就那个黄登辉、阿喜什么、翟森耶什么的。哎、那你这样子。昨天这样快塞完，这样 CP 值很高哎、欸，所以我才塞啊，不然我才不想被戳嘞。塞一次礼拜一跟礼拜二就好了，戳到眼泪都流出来。那还好你有安排两个，就是。啊，今天鼻子一直流鼻水，太夸张了。我鼻子本来就很脆弱，好不好？鼻子跟牙齿都很脆弱。对啊。还有哪个地方很脆弱？对啊，我全身强的地方只有一个而已。鼻子跟那个很脆弱，然后还我说我全身这个地方只有一个，其他还有哪个地方很脆弱？都很脆弱，但我全身只有一个地方是强的。你是说哪里？我的心智。对，的心理素质，对吧？心理素质还不错。傻鬼。